是有惊喜到？有哎、欸，这个惊喜来得太突然。谷谷日前担任一位女粉丝的婚礼歌手，现场《当我变成我们》一出场，立刻让全场惊艳。就像朋友一样没有距离，还特地准备小礼物送给歌迷，真的是太贴心，完全乐林秀豪报道。关注你的